盯着大盘，股民难掩失落。台股涨跌从7%放宽到10%，一号开盘小跌12点，没想到一小时内大跌112点，中场下跌75点，站回9600点。三大法人大砍100亿元，看得小散户脸都绿了。先看一看吧，经常是会进的，就是会少量的，不会多量的了。试试看吧。本来就不好做，现在更难做。股民忧心被坑杀，大喊不敢玩。金管会主委曾明宗表示，台股表现正常。财政部次长吴当杰认为，国际股市影响比较大。一号台股电源供应器大厂科丰、网络公司九大分别抢到台股涨跌停头香，和正上下震荡18%最剧烈。专家分析，未来选股看基本面，电子股可望上攻。电子这边1到5月份不断的下修，那到现在停下来，下半年有机会在电子这边，我们觉得是有可能会上来的。第四季有机会再冲万点。台股震荡加剧，恐怕进入法人时代。根据统计，散户占成交量比重从2011年的66%掉到64%。反观三大法人持股从32%升高36%，未来甚至上看60%。如果你不小心的话，一天可以波动20%哈，那这个可能会造成散户投资人在投资这边会比较压力会比较大一点点，这个市场会慢慢变成一个是比较法人在主导的一个市场。迎接26年来大变革，台股放宽涨跌幅，首日大盘不赏脸，未来跟着法人走，渴望成为股市关键指标。东森财经新闻陈敏芳、李阳丽台北报道。